孩子自己要带好吧，带小孩你不用看好吗？他怎么样吗？他有看，他冲过来，他有看，不然他就撞上去了。跟你说带小孩小心一点。我没有小心，我前面有两个。对，他要小心。他干你什么底带啦？不干你的事情就少插嘴。头发长齐了没？